他只是咳嗽1个多月而已，就变成肺癌末期了。他之前还以为自己只是一个霉浆菌感染的小问题啊。那诊所的医师也觉得先给他吃个抗生素看看好了。吃完抗生素呢，他觉得症状并没有改善啊，甚至到后来安排给他先去照个 X 光，然后一照完有一点吓到他的，因为我们 X 光看到。肺癌是一种生长于支气管或肺泡的恶性肿瘤，也是全球癌症死因第1位。虽然2011年至100年间，台湾肺癌标准化死亡率下降了16.2%，但仍高居台湾癌症死因首位。而肺癌的死亡率如此居高不下，与其前期并无明显征兆有关。等到人们确诊时，往往已是末期，5年存活率就仅剩1成。而肺癌末期有哪些治疗方式？我们来听听台北市立联合医院胸腔内科主治医师苏一峰怎么说。我是联合医院胸腔内科的苏一峰医师。其实这病人就是在2个月前就开始有咳嗽这个情形他一开始先去这个外面的诊所看他当时因为这个新闻有播霉浆菌然后我们的疾管所也有说霉浆菌，所以他以为说是不是被什么东西感染到那诊所的医师也觉得那说不定也是霉浆菌，先给他吃个抗生素看看好了。但是呢，他就觉得奇怪，吃完抗生素呢，他觉得症状并没有改善还是咳嗽甚至到后来还有一点喘那于是呢，这情形持续了1个月多，后来就来我们门诊胸腔科来检查了。那一开始来呢，他其实除了这个咳嗽呢，有一点喘以外呢，就没有其他比较严重的症状所以一开始心情应该还算是比较轻松，觉得来胸腔科是看一个普通的咳嗽而已。但是呢，我去安排给他先去照个 X 光，然后一照完回来，当然是有一点这个吓到他的，因为我们 X 光看到就是明显的这个肋膜腔呢，我们的右边呢就积了大量的肋膜积液，整个肺部就白掉。那这个肋膜积液感觉评估起来可能积了快要3000 cc 的肋膜积液了。那一般我们在台湾看到这么多的肋膜积液，应该9成9都是癌症，然后最常见的就是肺癌啦。肺癌的是末期那个癌症的肋膜积水就会这么的多那当下就跟他讲说应该是癌症那他这个太太，那反而他旁边陪伴他的先生就开始痛哭他觉得怎么会这么严重怎么他只是咳嗽1个多月而已就变成肺癌末期了。然后他们觉得很措手不及他之前还以为自己只是一个霉浆菌感染的小问题那当然他就觉得人生就这样，就有一点想要放弃治疗。不过苏医师还是劝他要好好治疗，不要放弃那病人就后来就回家考虑了一下，那先生是情绪崩溃他就觉得怎么会这样好像这个太太的生命已经在倒数计时了。其实霉浆菌这个疾病不是那么好诊断它如果要真的确切诊断目前有2种方法啦。一个方法是用一个快筛，但是这个快筛的方式呢，目前台湾绝大部分的医院诊所都没有，所以我们采用的都是第2种方法。那第2种方法就比较麻烦，就是要抽血验抗体，看身体有没有出现这个霉浆菌的抗体。如果霉浆菌的抗体阳性，再加上症状X 光就可以推测是霉浆菌那所以呢，如果有时候没有抽血用推测的，当然这个错误率会比较高。有时候我们都觉得这一阵子流行 COVID 或流行流感然后看到症状就觉得你应该是什么。那霉浆菌症状比较不典型它就是咳嗽，然后呢有时候会咳比较久，然后 X 光会看到肺炎，然后也不一定会发烧。那当时可能就是用这些资讯只是咳嗽去判断，当然就比较容易出错啦，比较容易搞错。那当然其实他咳嗽是一个肺癌末期啦，所以也不是这个霉浆菌感染。一般我们9咳定义是咳嗽大于3周以上，你就应该接受一张 X 光会比较保险。因为有时候你咳，你以为说你是细菌病毒感染，可是一照就发现一些大问题加上有时候有的病人呢10几20年都不照 X 光的，突然这样一照大问题的机会会更多。那当然肺癌呢还会有一些伴随症状，会提醒大家它是比较不好的。比如你的咳嗽呢，痰里面如果有血丝或咳出血来，这也要小心。这种就是不用管咳几周了，就是马上先照 X 光，因为这代表你的血管破掉。那一般血管会破掉是比较严重的感染的肺炎，或者甚至是癌细胞把血管吃破，所以有时候看到血管破掉、咳嗽有血的话，这还是要赶快照。然后另外一个比较危险的症状就是你不光只有咳嗽，你还会喘，那你就要小心了。咳到会喘呢，有时候最常见还是气喘或等等小问题，但是大问题就有可能是癌症，像这病人水积了一大堆，整个右边胸腔积满的。我们的人如果肺活量是正常的人呢，有时候整个肺
一边的肺积满水了，你还都不会那么喘，你只是运动才会喘而已，因为你另外一边的肺就够你用了，所以你有点喘，结果一来照，哇，大量积水，这比比皆是啊。那另外还要考虑的症状就是体重减轻啊，或体重减轻有时候比较不典型，大家比较不会警觉。一般我们肺癌如果单侧有这样大量的积水应该就是算末期啦。所谓的末期就是我们的肺癌没有办法开刀。然后如果像这种肺癌积水呢，癌细胞都跑出来了，跑到水里面了，这样子开刀是不能治愈的。这样子我们一般就算末期第4期啦。末期第4期目前的治疗方式呢，当然我们肺癌初期1到3期呢都是以开刀为主，就是目的就是要把它切干净嘛。那切不干净呢，就是只能用一些替代疗法。那这些疗法就比较像是姑息疗法，意思就是跟暂时控制癌症，但是已经没有办法治愈这个癌症的啦。那这种治疗方式呢有几种，以前呢传统就是我们会用化疗啊、放射线治疗啊。化疗我们都知道打了比较多身体的副作用，无论是恶心呕吐啊、血球下降啊、病人虚弱、免疫力下降啊，这都是一些常见的副作用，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神经麻木啊都有。反正打化疗比较累一点，所以大部分现在患者也都比较排斥用这传统的化学治疗。那后来有比较进步的治疗，就是这种标靶的治疗。那标靶的治疗效果也比化疗好多了。以前化疗帮病人打这么辛苦结果有效机会只有2-3成而已，等于化疗打下去7成的病人效果是不彰的，只有2-3成的病人是效果还可以的。那现在的标靶治疗呢，会针对特别的基因型。一个表皮上皮因子 EGFR 这个突变型，或者是其他相关的突变，会有标靶药物可以治疗。那这标靶药物呢，有效机会就高达6-7成，而且呢，肿瘤缩小的比例也会比较多。以前打化疗的肿瘤都大概只缩1-2成，这样缩一点点而已。但这种标靶呢，肿瘤有时候都缩1半以上，有时候缩到很小。那这标靶是特别的有效啦，但是药物也特别的贵啊。所以标靶药物治疗，病人副作用少，药物有效，但是经济负担比较大。然后台湾是刚好有健保啦，不然你在国外要吃标靶也是一个很大的负担。第3个治疗法呢，就是更先进的现在的这个免疫治疗法了。那免疫治疗法的好处呢，就是它不用管你标靶有没有效，它打下去都有一点效果，然后这个效果比传统化疗好一点。但免疫治疗法也有另外一个缺点，就是它非常的昂贵啦，它的价格又才超过标靶药物的治疗方式。那目前健保的话呢，有时候是给付，大部分是不给付。那免疫疗法一般来说副作用也不会太大，这样子治疗下来，有时候1个月几10万，然后1年下来几百万，可能不是许多民众都负担不起的一个治疗方式啊。本期健康聊天室，苏医师向我们说明了肺癌的4种前兆：9颗，痰内有血丝、咳血、容易喘和体重减轻。而针对肺癌末期患者，苏医师也分析了4种疗法的利弊，供民众选择。也希望各位病友不要因为确诊肺癌就失去希望。台湾的医疗很发达，让我们相信医学，相信专业，相信奇迹。喜欢我们的健康聊天室吗？欢迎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加开启小铃铛。而中时新闻网的会员制也开跑喽，欢迎加入会员就能准时收看我们的独家影片。